踩刹车，直接退。你踩刹车浪费时间，你这样操作，你这样操作，你那打直不可能会碰到，就直接退，不可以踩刹车。你紧急刹车，你推的时候不要踩刹车。好，然后要踩握呢，一定要双手并用。这个控制左右，这个控制上下。这个控制上下，这个控制左右，这样，踩握这样子。好，因为我是第一次，所以碰没关系啊。我碰到都不会有声音，我这样轻碰都不会有声音。好，离地2指就好了，因为那边比较矮，这边比较高。我们为了照示意那边，离地2指，离地2指。哎，下层看砧板，离开料架。我们看后退。第一点，水平后退看砧板，有没有看到这句话？水平后退看砧板，水平后退看砧板，这样子叫水平后退看砧板。我已经出来了，我已经出来了。这是考试，你随时要看着砧板，不能瞎子开。你瞎子开是碰运气，你看着砧板一定不会出差错。所以水平就看砧板，然后下降红对红。后仰看砧板。我看砧板，我后面练宽了，不用管它，就直接弯了，就直接弯。好，来一点。哎，弯到这就好了，速度对了，不要再弯了，不要看前面，来一点。